刚才突然我在喉咙里边呢，很痒，痒的咳嗽啊，咳嗽啊，我看到一个毛毛虫啊，一个毛毛虫啊，那个毛毛虫就是普通毛毛虫，不是洋蜡子啊，一个毛毛虫啊，一个毛毛虫啊，在一片叶子上在爬的时候啊，一个小朋友啊，过去啊，用剪刀啊，剪了那个好几段的，剪了好几段的，把这个毛毛虫剪掉了啊。现在毛毛虫的那个，灵魂呐，过来了，那个毛刺啊，在他喉咙口痒啊，痒啊，痒啊，喉咙口痒啊，喉咙口痒啊，这个毛刺啊，在喉咙口，在喉咙口痒了啊，在喉咙口痒了啊，在喉咙口痒了这个毛刺啊，在喉咙口痒啊，你听到我啊，一个毛刺啊，在喉咙口痒啊，刚才我从你说话的时候，我咳嗽要命了，我这边呢，然后喉咙里痒得不得了啊，就喉咙靠的那个比较上的部位啊，我一想可能就是小朋友的那个信息啊，我就本来给你发个短信给你，我写了一半就没发给你，我想万一呢不是的了，我先排了再说，一排就是他的小朋友的，他在一片叶子上看到一个毛毛虫啊，它不叫洋蜡子啊，就是不会让人产生肿的那种啊，他把一个毛毛虫用剪刀剪了好几段了，现在毛毛虫的灵魂过来了，然后毛毛虫的喉咙啊，就相当于那个在故意把那个毛刺啊飘到喉咙里了。我一看到那个，后来看到不是我的，是那小朋友的嘛。那我就马上连线给你，要道歉的话，你替他道歉啊。对不起，对，这样就连下去了。因为刚才无从下正好那个信息过来了吧？信息过来了现在到了这一步啊。那你现在看我，现在我从你接上了以后，你先听着我讲，到了时候，要叫你做什么，我再告诉你啊。然后那个剪刀啊，把那个毛毛虫啊剪成连着叶子一起剪成一段的啊，剪掉了把那毛毛虫剪掉了。那毛毛虫呢是比较温和的那种毛毛虫，不是说碰到人身上以后，产生那个奇痒难忍或者肿啊，肿胀难忍，肿胀难忍那个我们那边叫洋蜡子，那是另外一种，不是叫毛毛虫了。现在他剪的是个毛毛虫的，抓在手上也没事的，但他把它剪了，剪了以后呢，现在那个毛毛虫的灵魂就过来了，是让它喉咙痒啊，这痒就痒那个就咳嗽了。所以说难怪说的整夜咳嗽，同那个鸡不一样，鸡那个痒是那个痉挛的咳嗽，现在这个是痒的咳嗽，痒喉咙里边，痒得不得了，痒得不得了哦，然后，你对不起毛毛虫，你说对不起了啊，我真的不应该把你剪成几段，你说对不起，你说我的什么什么啊，不用说名字就行了，称呼就行了啊。我的什么什么不应该把你剪成几段？我的小外甥不应该把你剪成几段，是他的不对，对不起。对不起啊！你继续向他说对不起啊。对不起毛毛虫，我的小外甥不应该把你剪成几段，这太残忍了。然后你说对不起了，都是我没教育好啊。对不起了，毛毛虫，都是我们没有教育好。都是我们没教育好啊。现在我重新，我向你道歉啊，我向你道歉。同时我把你重新拼接起来。我把你的身体重新拼接起来。对，然后你说我把你的那片叶子也重新拼接起来。我把你的叶子也重新拼接起来。然后那个随着那叶子拼好了，就是像它回到
时光倒流回去了啊，回到了没有剪掉的那个时间了，那片叶子啊，叶子连同那个毛毛虫就一起离开了一起离开了我才从你说完嘛，我突然意识到我一直在咳一开始好好的，突然咳，痒得不得了，喉咙里，是毛毛虫那个毛刺在喉咙上痒了现在离开了现在离开了，离开了以后呢，可能是孩子前世做的，因为这次吧，我自从他去年来到济南之后，我就非常就注重他一定要爱护生灵。前几天他跟那个小朋友就是两个小朋友在一起玩，都比他大。其中有一个最大的那个小孩也是那个捏那个西瓜虫，就那个西瓜虫，他不是一碰它就卷起来的。一个球嘛。对。好多球。那个大的孩子就在那里捏，一捏有个啪嚓一声，他觉得很好玩。然后这个小孩被急的就直跺脚他在急那个情急之下，他打了那个大孩子，你知道吗？然后大孩子的妈妈从远处看见那个小孩子打他儿子，然后他就过来，还挺不高兴的。然后我也过去了，我一问怎么回事，他说他打你那个他捏那个西瓜虫是好的。我两个大人一看都同时看到了这一幕嘛，就这么办了。反正就是说这一次呢，我就是尤其是我在带他这段时间，我就特别注重他，一定要爱护小动物。另外一个呢，好，这个没事了然后那个现在我这边也不养了喉咙里就是说他那边有点亮子水的话，叫他喉咙里喷点亮子水，再湿润一下以后呢，那个就消得更快一点他家有我给他了，他妈妈给他喷一点。对，给他喷一点。你那毛毛虫的事情，他居然不太相信，你也不同他说了，你说那个你就叫喷点亮子水就行了其他就不用同他多说了，多说的话我估计他越说他越不行了，倒是对，我不跟他解释了。你就对叫他那个喉咙里喷一点就喉咙里喷一点行，脖子内外都喷，喉咙里也喷，脖子上也喷，脖子就是外面了，一个喷到口腔里边，另外一个就喷在那个脖子，就是相当于内外都喷，这样就好转起来更快我现在就给他妈妈打电话。好的那个让给孩子处理一下，不然他就带着孩子去医院了。对，因为你那个灵魂一离开，然后再一喷的话，可能就安静下来，他可能就不过去了如果他非要去医院呢，那就让他去吧，免得到时候怪你了。去的话，他又辛苦了一通以后，可能心里踏实一点，让他人非要有的人非要走到这一步才行了呢。你替他全包办了以后，人还倒过来还怪人对。好，那谢谢提醒。那就这样了多谢。没事了，我现在喉咙也不痒了，刚才这喉咙里痒的咳的，好那就这样了好，多谢。不谢，拜。